朋友们，大家好。在上一节课，我们主要讲了角色的挂点的一个设置啊。那比较简单，我们本节课呢要讲的是武士普通攻击动作的一个控制，还有特效加载的管理啊。我们首先会讲武士普通攻击的动作的控制，然后其次我们要创建三个类来管理我们整个特效effect 特效类特效的逻辑管理类 effect script。挂载在那个特效上的，然后用来储存特效的一些预设信息，比如说这个特效它持续的一个时间。然后 Effect Manager 特效管理类是一个单例类，我们用来管理这个特效的创建以及特效的一个销毁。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效果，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效果，点击运行，点击，好，点击右键，一个攻击，然后并且有特效发射出去，这是我们弓箭手。首先我们要播放。它的动作，对吧？我们在这个 entity 里面已经写了一个方法。在我们创建 entity 的时候，这些所有的动作的一个播放，我们都用方法来管理起来了。它 idle 的动作啦，run 的动作，然后播放，那我们要点击右键普通攻击，不管是武士还是说那个弓箭手，我们都是点击右键普通攻击，所以说我们就把这个点击右键的这个事件的监听写到我们这个 player 里面。如果说 input 点 get mouse button down 我们的右键是一，那么它就让它播放 attack 一就这么简单代码。我们来看一下，运行起来，点击右键播放攻击动作。对了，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要播放特效。首先我们要创建三个特效类，我们创建一个文件夹来装。我们的这个所有的特效管理类，首先是创建 effect，创建一个 effect script，再创建一个 effect manager。Effect script 代码比较简单，我们只需要储存一些特效的预设信息就行了。比如说，我们这个特效的一个生存时间 public，float，lifetime，像我们美工做好了这个特效之后，它这个特效播多久，我们程序是不知道的，是需要美工告诉我们这个特效播多久。那么就把这个，比如说我们把这个 effect script。就挂载在这个特效上面，然后我们就去读取在美工给我们这个特效的时候，就让它直接把这个脚本给挂载上去。Effect script，然后并且写上它的时间，这样我们在播的时候就读取到这时间，时间到了就把这个特效从我们的场景中移除，以免它占用我们的内存。比如说，我们就这个特效就差不多是1.5秒左右吧。每个特效都给它加上 effect script，2秒左右。这个事情是美工来做的，因为他在。就是特效的制作特效那个人，他制作的时候他就知道这个特效总共播的时长，那么他就会把它时间给填上去。我们程序拿到之后就去读这个时间，读到完了就结束，然后就移除这个特效。回到我们的代码中，这个 effect 是个对特效的一个逻辑管理，所以它不需要继承自这个 mono behavior。它需要做什么事呢？首先它要储存这个 lifetime。拿到 effect script 的一个引用，给它写一个方法进行初始化，public void init effect。我们初始化这个特效，我们需要做什么呀？首先，我们要知道这个特效的资源路径，对吧？然后我们才能够创建动态的加载这个特效，所以说就应该 string resource name。其次，我们要知道，我们应该把它放在世界坐标的哪个点，所以说它就应该给我们一个位置。
pose 对吧？那我们拿到这个 resource name 了之后呢，啊，我们就把它 load 出来 ，load resource object 就等于我们这个 game manager 点 instance 点 load resource， 然后我们需要 load 出来是 object， 把 resource name 传进去，然后我们再把它实例化出来。啊，这个时候我们特效上面是挂载了这个effect script 对吧？所以说我们再取到我们这个 script object 点 get component effect script。好，我们同样也把我们的根节点给拿到 my root。object.transform， 然后我们这时候要检测它究竟有没有挂载上这个 effect script 对吧？如果说 my script 它等于空，那我们直接就返回了，就 log 一个东西出来， log error， 就是我们 log 如果是直接点 log 的话， log 出来的这个是白色的，这个 log如果我们需要这个 log 是白色的，如果是 log 是黄色的是 log warning， 如果是 log 红色的就严重提醒的话就是 log error。 我们这里需要严重提醒，我们就给它 log error。 特效未加载然后 return。 啊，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是需要取到这个 lifetime 来对这个特效进行管理的，如果这个它连这个 effect script 都没有，我们是不能确定这个特效它要生存的时间的，那这样的特效就是直接报错，美公司应该给我们填上这个特效的一个时间。然后我们这时候如果拿到它有的话，我们就 lifetime 就等于这个 my script 点 lifetime，我们就取得了我们特效它的一个生存时间。我们这时候把它创建在了场景中之后，我们要对这个特效进行一个管理，那么我们就应该再把它加入这个 Effect Manager 的管理里面去。 Effect Manager 它应该是一个单例类啊，因为我们到处都要去调，因为它需要去进行对特效进行创建啊、销毁等等，所以说它是一个在游戏中到处都会去调的，是一个单例类。好，那我们这个继承，我们之前的单例类都没有继承这个 mono behavior， 如果我们是继承 mono behavior 的类，还要再是把它设置成单例啊，怎么写呢？首先是一个也是同样储存它的唯一的单例 instance， 然后 public static 一样的写法，给外界提供一个接口去取到这个get， 我们同样使用这个 get 方法来获取我们这个 instance。 首先呢，判空，看看它是不是空的，如果它是空的话，这个时候我们就不是直接溜出来了，而是去场景中查找，因为这个继承 mono behavior 它是挂载在场景中的一个object 上面的，所以说我们就要去查一下啊，它现在是不是在场景中。如果说 instance 等于调用这个 find object of type 这个方法，然后 type of effect manager， 然后再来判定一下有没有这个东西，我们先找了啊，如果找不见的话我们再对它进行创建，如果它还是等于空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做一个事，就是 game object，我们创建一个 game object， 然后再把我们这个 effect manager 挂在这个空的这个 game object 上面啊。有个简便的创建方法就是直接 new game object， 我们它 Unity 会自动给我们创建一个空的那个 game object 在场景之中，然后创建了之后我们就把这个 instance 给挂载上去，object.add componentEffect Manager， 我们对它进行一个强转 Effect， 或者说用 S
这个问题 ，as effect manager， 不报错了。然后最后，拿到了这个 instance 了之后，把它返回，然后这个单例就写完了。那么我们这边就要进行创建，叫向外暴露一个接口 ，public void create effect， 创建我们这个特效。创建特效一样的，也要传入 string resource name， 还有它的位置 week 3 post。 我们来写一个字典来把这个特效管起来，不然那个场景中的特效你怎么知道你有多少个特效呢？引入 system 的 collection， 要使用这个字典类啊 list 类等等这些类，你需要引入这个 generic system collection generic， 用一个 list 来装吧。 dictionary 还是要传入 key effect list 等于 new list， 我先创建一个 effect 等于 new 一个 effect，六出来之后，然后对这个 effect 进行一下初始化 ，effect 点 init effect， 初始化 resource name， 初始化 post 对吧？初始化完了之后呢，给它加到我们这个 effect list 里面去，点 add effect， 然后我们刚才说了，我们这个特效它还有一个时间，如果它这个 lifetime 生命值等于零的时候，我们就应该把它从场景里面销毁。所以说我们在这个特效管理里面就要对这个特效进行创建和销毁。那么销毁怎么销毁呢？就是在这个 update 里面每一帧去如果去检查，我们如果现在还有特效在里面装着，点 count 如果是大于零的话，表示还有特效，那么就对这个每个特效进行检测。for int i 等于零，写个 for 循环 effect list 点 count i 加加，来一遍一遍的检测这个特效是不是存在的啊？如果说这个 effect list i 判一下空，如果它是空的话，我们再 continue。如果它不为空，首先呢，我们把它的时间 effect list 点 lifetime 减等于 time 点 delta time， 减去一个 update 的这个更新的一个时间，然后再来检测它这个时间如果小于零，那么就把它消掉。那么就是 game object 点 destroy effect i 点 my root， 我们拿到它的 root 对吧？ game object 敲掉之后，再把它从我们的这个 list 中移除。那我们这样就把这个时间到了的这个小于或等于零，小时间到了这个特效给销毁了。所以我们把这个方法改为 virtual， 一个虚可以可继承的。然后我们 warrior 先写 warrior 去继承至这个方法的，这个是受保护的 override， 这个 unenter attack 1对吧？继承至它，然后播它的一个特效。effect manager 点 instance 点 create effect， 然后我们这个时候让它传入它的这个资源名，我们把资源名的定义都写到这个 game define 里面去， public constant in string warrior skill 1
或者还有 scale 2的时候的一个特效。你还有个 FX， 复制一下 scale 2。好，我们这边就是可以直接加载名字了。game define 点 warrior scale 1，然后再给它传一个位置。我们这个位置就设到我们玩家身上吧，就是 my root 点 position。那我们来播放看一下，现在特效能不能播出来？运行。点击右键播放特效。哎，我们发现这特效其实播了，但是这个位置好像没对，对吧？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去考虑一下，如果我们武士的攻击这个特效它是要挂在这个武士的攻击点上，我们上一节课讲了这个挂点的作用，在这节课就要发挥作用了。回到这个 effect， 好，我们先创建的这个 effect 它没有挂点，对吧？没有 parent，没有个父级类，我们现在再给它一个重写这个方法 effect， 然后让它可以有一个 parent transform parent transform parent， 然后 init， 我们直接调用上一个方法就行了 rest name set parent。my root 点 set parent， 把它父类设在这个上面，挂载在这个挂点上之后，我们把它的那个坐标全部设为零，那么它就直接挂到这个点上了。再把它的坐标设置一下 ，transform 点 position 点零 ，vector 3点 zero， 这个便捷的方式 ，vector 3点 zero 就是 vector 3括号零零零。这个时候我们来创建它的时候，这边也要个创建的方法 create effect string result name， 传入 parent， 我们就要把这个创建的特效给返回出去，直接重写这段代码。这是这里需要传入 parent， 然后 player warrior 在创建这个特效的时候，也是给它传入 parent 的。传入我的 my root 点，那我们这个 parent 就是我下面的这个挂点，我们挂点的引用还没有拿到啊。我们每一个角色都是有挂点的，我们把这个引用给它拿到 top point private point， 那 top point 我们还是通过 find child 来拿 my root 点 find child。Middle, bottom， 我们拿到我们挂点了之后，这边就直接把传入我们的挂点，这个我们就给它挂在攻击点上 middle point。这不能写成 private， 写成 protected， 子类可以调用。位置就传入零吧，也是 there。我们点击运行看一下，哎，特效播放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发现这个武士的动作还没有完，对吧？这特效就在播。我们把它时间给它设置一下。
让它不要那么快播，等这个动作播一下，一秒之后再播这个特效。那我们就给它学一个方法：private void play attack 一 skill attack 一 effect，然后在这儿播。这个时候我们要调用这个 invoke 方法，invoke 是 Unity 里面的一个方法，就是说你可以延迟一段一定的这个时间 invoke 啊，你的这个方法名字、方法名，然后 float time 时间。逗号，时间给它一秒，一秒之后再播。运行看一下，50T 创建，右键。这个又太慢了，没必要，那就设成0.8F 007吧，0.7秒之后同步播这个特效。运行，这下比较同步了。但是我们发现一个问题，这个特效创建在它头顶上，应该在那中间，这个特效可能有点问题，我们得调整一下。再来播放，好，这个时候特效位置就对了，我们的这个挂点是对的，所以说我们就不用担心我们特效创建的位置。这时候已经这个挂点是直接挂在这个 middle 上面，而且都设置为归零了设置，所以说它的点就是应该在这个攻击点位置上。好，我们本节课主要就是讲了我们这个特效的一个创建，还有舞次动作的一个播放，然后大家好好复习一下。好，谢谢大家。